好久没有在我房间拍影片了。OK， 因为最近实在是太忙了，我本来要先出40万的 Q&A， 但是呢，我觉得我现在有一个更重要的事情想要跟大家讲一下。Q&A 这种小事就先放在一边吧。你们看标题应该也知道我今天要讲的主题大概是什么，什么戴口罩啊、常洗手啊，什么这些我都不讲了，这些都是常识。OK， 我今天要说的是呢，为什么马来西亚很少人在戴口罩？我今天要讲的东西呢，对某一些人来说是有一点敏感的，所以呢，我今天会一边化妆一边讲这个议题。那如果我的声音被 ban 掉的话呢，我至少还有化妆的画面可以放，这样子。OK， 我今天要化的妆是那个我之前在我的 Facebook 上面 po 的这一张照片的妆，就是有人说要看这个妆容的影片这样子，所以我今天就顺便画给大家看一下。底妆我已经画好了，所以我们直接就进入到眉毛跟眼妆的部分。好，先进入我们今天的正题。前几天我去银行办事情，然后这个银行是非常大众的银行，然后我在那边待了2个小时，人来人往的。我发现除了银行职员以外呢，只有5% 的人在戴口罩，这是几天前的事情了，现在比较好一点了。今天我有一些逼不得已的事情，所以要去银行办事情。然后我今天去银行的时候呢，我觉得他们做的蛮好的，就是需要用到柜台的人才可以进去银行，然后人跟柜台有保持一定的距离，大家都有戴口罩，里面有附上酒精喷雾这样子。今天是2020年的3月20号，我要说的是18号的事情。18号的时候呢，我就看到很多人都没有戴口罩，然后我就觉得真的很恐慌。这个银行说大不大，说小也不小，就是里面挤了很多人，然后大家几乎都没有在戴口罩。有大人带着小孩一起去银行，然后小孩带着大人的口罩，他很明显的买不到小朋友的口罩，然后就把大人的口罩给他戴，然后自己却没有戴口罩。我的心情就非常的复杂，就是你想保护你的小孩，但是你自己又没有戴口罩，然后你又抱着他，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讲，所以我就在 Facebook 上面问大家，为什么马来西亚人这么少人在戴口罩？以下是我根据大家的回答统计出来的结论，讲一讲又忘记化妆了。我看到最多人回答的一个答案就是呢，买不到。马来西亚有3620万个人口，但是我们只有4家口罩制造厂，我们每天平均可以制造出70万个口罩，所以很明显的你就可以看到我们的口罩真的是不够我们马来西亚人用。我看到有人在留言里面说，政府跟口罩厂商规定优先卖给政府机构，这个我可以理解，所以留在市面上的口罩大概只剩下5%，正规的药局跟口罩批发商都拿不到货，但这也只是听说而已啦。如果流通到市面上的口罩不只是5% 的话，那这些口罩到底跑去哪里了？所以我们最主要的原因就是我们真的买不到口罩。我觉得马来西亚真的没有办法自救，我们身在一个没有天灾的国家，我们的人民是不是过得有一点太过安逸了？为什么台湾的防疫措施做得这么好，几乎每一个人都买得到口罩？我记得他们一开始的措施是把口罩平均的分配在各种便利商店或者是药妆店里面，然后每个人每天都只限买1包。但是后来发现好像有人就是利用这个漏洞，可能就排很多次队还是怎么样的，后来他们就采取实名制。什么叫实名制呢？实名制就是你去好像是药局，然后你要给他你的身份证或者是健保卡，可以证明你是本国人身份的东西，你才可以买1包，或者是买酒精啊，还是什么其他东西之类的，防止大家钻漏洞这样子。然后第2个原因就是呢，网络上面卖的口罩太贵，或者是有诈骗。其实马来西亚政府有规定口罩是统制品，我们现在最需要用到的3层医疗口罩呢，它的定价是每一个马币8毛钱，然后每盒的批发价是马币25块钱，所以就算以每片8毛来算的话，一盒50片的口罩是马币40块钱。但是我在网络上看到的价格呢，一盒大概是马币80块到150块不等。有人说一盒马币80块真的是太贵了，我跟你们说，我台湾的朋友买一盒50片，然后3层的医疗口罩是新台币600块，换算到马币其实差不多是马
马币80多块，价钱真的差不多。只是你们看到政府说的那个定价，你们就觉得哦，怎么会贵1倍，买不下手？我觉得其实是可以忍痛买下去的，就是80块、90块的那些，我觉得是可以忍痛买下去的，毕竟你的生命还是比较重要嘛。我刚刚问了我台湾的朋友，现在台湾口罩的价钱是多少？他们说现在已经变得更便宜了，现在是一片大概5块钱台币。他说台湾目前口罩可以这么便宜，是因为政府他们会征收那些口罩，然后再统一的贩售，但是应该只限台湾人买啊，因为他们要先救自己才能救人啊。我们马来西亚自己都没有办法自救了，有些人还捐口罩去什么地方。然而马来西亚的口罩根本就不够人民使用，所以我们的厂商就只好从国外进口那些口罩。因为口罩的原料上涨的关系呢，外国进口的口罩也跟着上涨，导致那些正规的厂商不敢从国外进货。因为他们进货的话，他们一定会亏本，因为他们不能卖超过政府定的价钱，所以他们宁愿不进货。如果卖超过那个价钱，又会被检举。我个人觉得政府给的这个口罩的定价应该还要再往上调一点点。所以重点就是一，我们买不到马来西亚制造的口罩；二，厂商因为政府的定价而不敢进口口罩，所以我们都没有口罩。那些在网络上卖100块、150块的人，我真的不知道他们的口罩是从哪里进口的。也许他们真的是进口的这么贵，也许他们是别人进口了，然后他又跟那个人拿货，然后中间隔了2-3手，就是转了2-3手的货，大家都要赚一点钱，赚一点钱，赚一点钱，最后就变成那种天价150块的口罩。重点是你花了钱，你要买到正规的口罩，有一些就是卖那些什么便宜的单层口罩，给你卖80块，卖150块，然后还有一些是什么收了钱搞消失，要不然是有一些更黑心的，就是拿2手的口罩拿来洗一洗，晒干再卖给你。你们这些人到底有没有良心啊？你们的良心是被病毒吃掉了是不是？发灾难财你是不怕现世报啊？然后还有一个理由就是呢，戴口罩被别人当怪物 ，X fucking kills me。没有戴口罩的人才可怕好吗？大家都以为自己没有中彩券就不会中病毒，是不是？我跟你说，你没有中彩券，就是因为你衰。你衰才会中病毒，懂吗？衰的人还不戴口罩，是想要祸害人间吗？还有一种人我也是看不懂，他们说没有生病不用戴，给有需要的人戴。这一句话听起来好像很伟大，但是你怎么确保你自己没有生病？大家都觉得自己很健康，是不是？这个病毒潜伏期14天或者以上，不是在跟你开玩笑的好吗？你凭什么觉得你自己没有生病？你是有 X 光眼，还是平常你的肺是供养在你家的冰箱里面的？接下来还有一种人呢，是觉得疫情不是很严重。在这边给那些觉得马来西亚疫情不是很严重的人科普一下：3月17号，马来西亚确诊人数是673人，在这一天里面，马来西亚出现第一个跟第二个死亡病例。3月18号，确诊病患达到790人，飙升了117个人。3月19号到达900个人，这几天几乎每一天都飙升100多个人。我们的政府呢，在这个时候就发布了行动管制令14天。大家懂不懂什么叫做行动管制？行动管制14天，不是让你快乐假期14天，知道吗？不是给你出来抢干粮囤货，不是叫你挤到车站冲回家，还想跟朋友喝茶开趴啊，大家互相交叉感染，好棒棒啊！你不要说人家伊斯兰教徒几千人聚在一起祈祷，我们其他人也不是照常的开夜市、摆摊、逛街。我真的觉得大家的行为让我非常的傻眼。我知道现在大家情况已经好很多了，但是我是在说几天前刚发布的时候的事情。我好像用错蓝色了。封锁14天是要控制疫情，让那些还没有发病的人赶快发病发一发。如果大家乖乖听话的话，很快大家就可以正常的上班上课了。如果疫情持续爆发下去的话，管制期只会无限延长。而且我觉得隔离本来就是自己的本分，犯规被罚款真的只是刚好而已。凭什么隔离1天就要给你马币100块？马来西亚人的素质真的只能用奖惩来控制吗？如果你觉得14天在家很无聊的话，你可以去考护理师执照啊，我保证你每天都不用回家。有些人觉得中了也没有关系，反正康复的几率很高。我告诉你，到时候疫情继续恶化下去的话，
马来西亚绝对不会有足够的医疗设施可以救你。只要多一个人染病，你存活的几率就少了一点。这样子你还觉得疫情不够严重吗？你觉得你的神会救你吗？会。你的神会救你。你身边有没有人告诉你不要出门？你有没有听到新闻在说疫情有多严重？我相信你们的神已经透过很多不同的方式告诉你这个疫情非常危险，要保护好自己了。你有没有听进去是你的问题了。拜托你们醒醒吧！想要来马来西亚避难或者度假的可以去取消机票了。那些想出国的，我想跟你们说，你们只会去到天国而已。还有一些人的答案让我更傻眼，就是他们觉得口罩戴起来好闷哦。那我希望你的棺材里面有空调可以吹。你们知不知道这个妆的概念是什么？这个妆容呢是由红、黄、蓝、白4个颜色组成的，而这4个颜色呢是我们马来西亚国旗的颜色。马来西亚加油好吗？还有很多很多我没有办法在这个影片里面讲完。如果你觉得我的资讯有错误的话，或者是你有想要补充一些什么东西的话，欢迎在下面留言纠正我，或者是告诉大家。感谢你们。最后，我想跟所有的医护人员、执法人员、运送人员，还有现在或者未来正在平安无事看这个影片的你说一声辛苦了。然后我今天的妆真的是 ，Oh my god， 我真的是乱画一通，因为今天的主题其实也不是化妆嘛，所以我就有点随便乱画了。那如果你想知道我今天用什么产品的话，我会把所有的产品放在我的资讯栏里面，你有兴趣的话你再看就好了。今天不是一个好笑的影片，如果你是来这边看我搞笑的，就没有办法。我今天真的，我只是想祝大家健健康康的这样而已。